学校青年我没这个资源，啊，对，学校青年，因为我们掌握不了这些教育机关嘛，啊，学校青年我们就是说，基本上我们同志的儿女，利用同志的儿女过来，把他们同学带来，我们开座谈会的，学校青年能做的。那社会青年我们做的就比较多一点了，因为社会青年毕竟中毒没那么深，知道吧？所以呢，他们呢我比较好做工作。还有一个可以做的事情是公庙，因为民进党想切断两岸的脐带，有一样它切不断的公庙文化。什么公庙文化呢？因为台湾公庙拜的神明都来自祖国大陆，有关圣帝君啊，来自山西。那个，这个，譬如说妈祖来自福建，都知道嘛，啊，所以他们这个庙里面哈，常常会很自豪，我这尊玄天上帝来自武当山，我这尊妈祖神像来自这个湄洲，觉得很自豪。他们常常组团去谒祖，所以这个公庙文化呢，这个脐带切不断，民进党想切。不敢切，为什么？信众太多了。蔡英文讲，哎呀，妈祖是统战工具。对不起，妈祖绕境，蔡英文乖乖的跑去要跪要拜，为什么？有信众啊，信徒多，所以公庙文化很重要。公庙的交流，我觉得两岸公庙的交流，这很重要。那我们很多同志也是因为很多年轻小朋友，都是玩阵头的，什么八家将等等，哎。接触到这些神庙、神像，这神像的故事，一跟他讲这个神明，比如说台湾姓王爷，哪个王爷不来自大陆？哦，就这样就会增加他们对，会他们会产生对中国的情怀。我们因为学校上我们学校的教育我们掌握不住，媒体我们掌握不住，那公庙还可以。目前呢，在统治党县就是到民间去。去下乡宣扬理念，一站一站的走，要把理念宣扬出去。不止我个人，我们这次的论坛啊，要培养了很多。他虽然来自，比如说公庙的信徒啊，来自一个小商贩，哎，他都会讲了。将来由他们在这次他们论坛以前，我也培训过他们嘛，那也培养出不少这个演讲高手。让他们再下去讲，在他们领域，他们可能更亲切。譬如说，他来自新营，啊，来自嘉义，他回去用他们家乡的话来讲，啊，就到民间去。这是我们目前要做的事情，就是一个宣扬，就是一个宣扬理念，发展组织，然后呢，持续抗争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刘一婷哈，欢迎大家继续登来咱这里。攻这个韦德，白狼那个2月1号，《自由时报》把他转载，他在那个中国那边被采访的内容全部出来。哎，他讲白了呢，我就是要，哦，伊要组织一个第五中队，和台湾什么红色团队，要台湾死啊！渐渐的是和台湾跟你导航哦，白狼的他的任务都讲白了哦，这个还不抓起来哦？哎，起码台湾跟中国是政权交战的状况呢。政权在叫他直接派那个宣传部队进来台湾宣传，说大家都投降，不要打哦，什么不要当炮灰，什么什么，硬攻里面硬起来的夹克哦，那外面就直接想说叫你赶快投降，不要当炮灰。哎，你这种国家，他为什么中国要用这么下三滥的手段，而且这么公开？因为台湾讲我的民主啊，民主你要讲啥拢会使啊，那你讲要给他台湾死嘛？说民主会使。讲到尾也讲啊，你我嘛会使，互你台湾死啊，你才较歹去。蔡英文要硬起来，不要那么柔弱嘛。哦，这个是敌政权交战状态，像这种帮敌人在宣传说台湾赶快投降，举手不要当炮灰，投降投降投降。哎，我跟你讲啦，炸弹炸了，是谁是炮灰还不知道？那个上海就不会变炮灰吗？北京就不会变炮灰吗？听人家放狗屁啊！我会变炮灰，你也会变炮灰，看谁的意志坚强。我们大家都有听过一个故事吗？有一个人哦，啊，那个要测试他会不会死，啊，有一个人用一个那个冷冷的哦，假装是刀片，把它划过去，然后让他发出那个滴血下来的声音，其实都没有，他只是划了一个东西，
哦，那个人就这样，家己叫是家己手拍一空，那个动脉血流出来，他以为自己已经在流血，就这样活活吓死。哦，咱台湾就要千万唔当变这哦，派一个白人来，啊叫人请假讲不要当炮灰，嗯，安尼你就真正炮灰哦，嗯，你头壳不你不是你不人不是炮，你脑袋里面装炮灰了。哦，台湾在这个时候要有架势。哦，掌握我们最有利的东西，我们的科技，最重要是我们的决心啊！咱这个国家虽然小，但是让你吞不下，你想要吞台湾，保证你硬死，会把你梗死。